大家好，我是阿东。今天我们要来分享这一台我们刚收的2019年10月出厂的现代途尚 1.6T。 这台是新车93万9加价6万块选配的版本。这个2019年小改款后呢，有全速域的 ACC 跟车系统以及车道自中的功能。有了这套系统，推它才有诱因。原厂全车保到今年的10月份，六大系统保固呢到2024年的10月份。还有这台车才跑15000公里而已，基本上跟新车没两样。既然新车近百万，这个年份的休旅车应该要很贵吧。如果你今天看的是19年的 CR-V 五代，基本上还要八字头。同年份的 RAV4 五代呢，好像也要80几万。酷咖的部分，如果你是旧款的 1.5T， 大概会跟这台车差不多钱。但如果你是新款的酷咖的话，也是要80几万。那我们这台车呢，现阶段开价698。你有没有发现，在早年途尚 iX35 Santa Fe 在路上的能见度超级高？到了近几年之后，你有没有发现这一代的途尚跟 Santa Fe 越来越少？到底是发生什么原因？因为现在的车其实这几年下来都是修个短袜，配备什么都有。莫非把这个遮起来，它的价钱就上来了？其实说真的啊，国产车如果没有像现代或者是像当时的 Skoda 这样的车进来的话，我觉得一定还是一蹶不振，什么配备都没有，然后还要卖腰收贵。那我们就来介绍一下这台车的值得推荐的地方以及不值得推荐的地方。这台车的车长呢，跟很多欧洲的休旅车一样，就是抓在4米4多，它好像4米48的样子吧。这么短的车身呢，更方便于你在都会区使用。不过这样的车格，车内空间到底够不够用？这个椅子真的比较像运动休旅车应该要有的样子。之前的 iX35 那个椅子真的实在是不及格，支撑性也不好，包覆性也不好，不知道在干嘛。方向盘一样，四向可调。以我本人的习惯坐姿，椅背比较挺的情况下，我的头顶离车顶大概有四指，不过我的视线其实已经快要贴近它的车顶。这个以我之前试过这么多休旅车来比较的话，视线上是比较压迫。内装部分跟它的外观一样，采用多层次的铺层，所以感觉起来比较不会呆板。方向盘的部分呢，有运动化的造型，那以及大小适中的尺寸。ACC 的部分呢，在这边操控，车道自重要移到这边来。日韩车都有个共同的优点，就是置物空间非常多，尤其是自背空间。基本上驾驶舱的铺层就是简单大方，实用性高。它的坐垫比较短，但是因为它坐的是比较翘的角度，所以大腿一样有支撑。只是说这个东西坐久了会不会屁股痛、腰酸背痛，可能要麻烦长期持有的车主来跟我们分享。后座的空间就真的比较压迫一点，不论车高长度，对，这个椅子是不可调的，它的椅背是可以调的，椅背角度可调，所以舒适性上是 OK 的。但是它这个地方非常的凸，我印象中好像是为了要符合国内的客货车的规则，所以它好像把椅背的角度给改了，因为它这个椅背感觉像是被往前推，所以你的坐垫的部分就会变得非常的短，但至少它还有做一个角度上来，所以人是有支撑的。后车厢的部分呢，如果我们椅子不倒平，大概是500升，倒平之后呢是1500升，很显然的长度是不太够。对，你看我脚还多这么多处啊。现在的人讲究的是行车安全，那么这台车车体配置的 51% 的 AHSS 高刚性的钢材。据说这台车的避震器很硬，但是我比较好奇的是，它有一个叫做防侧倾系统，试看看就知道咯。你知道吗？很多运动休旅车实际开起来都是摇摇晃晃的，不用快，过个十字路口就限行。我们试试看吧。以示公平，所有的车种我全部都用 GoPro 来收音，关车门。其实这台车的车室隔音还蛮好的，但是会不会跟其他的车一样，也是轮拱噪音很夸张？
还是有一点，有一点点震动。那么我坐进来的第一下有一个感觉，就是这台车的坐姿啊很高，电子手刹车 ，Auto Hold 导航屋。哎，对，我们先把行车模式调成 Eco Mode， 来感受一下这个 Eco Mode 会不会真的很 Eco， 因为有些车的 Eco 会让人很难受。比较没力的情况下，它的 DCT 变速箱会不会有抖动、蠕动、换挡、顿挫等问题？震动比较明显，那这台车才跑一万五，原厂保养，震动就蛮明显的。起步的第一下很干脆，舒服，没有那种蠕动感跟震动感。哎，它这个底盘真的蛮硬的，好挺哦。这感觉就很像我那时候去试 Kodiaq RS， 然后调成一般模式，它的一般模式就很硬了，还不是到运动模式，运动模式是超级硬。而要想它还是原厂配的胖胖胎哦。这个加速不会有顿挫，然后它的 Echo Mode 很有力，不是那种 Echo 到很难过，因为有些车。我们不要讲某牌啦，那个它的 Echo Mode 是踩下去真的没反应的那一种，这个是有动力的，可以，这个可以。然后转速都维持在1200-1300转这边。但如果喜欢舒适的朋友，这个对你来说可能会比较硬派。真的很硬，这个我喜欢，就是又是一个买回来不用改避震器的休旅车，这一点很重要。在车室隔音的部分确实做得很好，不过也是老问题，就是轮拱隔音，那个轰轰轰轰的声音很大，而且我们还是在低速市区开就已经很明显了。至于下雨天车顶会不会叮叮咚咚的，这部分可能要请长期持有的车主来分享。斜坡辅助好，没有蠕动，还不错，很干脆。刹车哦，它在退档的部分会比较明显，刚刚在三退二，那有时候会在二退一的时候，你会感觉到它有在退档结合啦。哦，有它的 S 档，它的 S 模式油门轻轻踩，力量就释放出来了。然后延后换挡，2800-3000转换挡，引擎噪音也比较明显，比较热血。市区就比较不适合用 Sport 模式，对，因为它的转速比较高，那开起来会比较焦虑。超车一下。非常有力，非常好。但他刚刚感觉抓到他一个 bug， 就是在市区超车的时候，如果我们全开，他会先推到第二，然后结果发现转速太高了，又进第三。对，这一点我再试一次，好不好？再试一次，来哦。对，就是这种感觉。哇、哦！哎、欸，别办哎，很有力。它的可能是因为我们在市区本来速度就比较不快啊，所以它必须得推到第二。那么推到第二的话，它的那个转速要带到非常的高。我刚刚看一下，大概5000转左右，所以你会觉得它的退档反应可能会慢一点点。但是，一旦它结合之后，那个输出的动力非常的棒。当然了，最后我们还是要讲一下，如果你害怕 DCT， 你就连想都不要想，就直接跳过，好不好？你就去买 AT， 买 CVT， 买一个。我在推荐车子的时候，常常会这样，就是我不会因为我手上有什么车就叫你买什么车，而是
希望你买到的是你最有信心的，然后你最不会烦恼的东西。哪怕那台车可能妥善率没有到这么好，可是因为你有信心，自然你在养它的时候，你就不会那么多怨言，你也比较不会那么多迟疑。那如果今天你就是没办法接受 DCT 这件事情，那我硬推你 DCT 啊，挫赛，那个日后烦恼很多。经过这一系列的分享呢，我个人推荐它的理由，第一个，它二手车价非常的实惠；再来是它的配备充足，而且都非常的到位；第三点就是它的运动性、操控性真的是不错，很硬朗的避震器，很适合一些热血的朋友们。第四点，1.6 的涡轮引擎搭配7速的 DCT 变速箱，开起来反应非常的好，非常的够力。那么个人不推荐的原因呢，第一点，如果你有排寒国籍情节的朋友，那请跳过。第二点，对于 DCT 变速箱感到害怕的朋友，我也建议你直接跳过。说真的啦，现在的双离合器变速箱没有那么脆弱啦，那么了不起就是6到10年的时候，你要担心一下变速箱阀体。阀体这个东西好像也不是 DCT 会故障的专利啦，像 CVT、AT 也都会发生。至于有没有其他的通病，可能要请长期持有的车友们在这一支影片的下面留言，跟大家分享。要通病哦，个案的部分麻烦你在后面刮一个个案，好不好？让大家能够得到正确的资讯。第三点的部分就是它的车内空间比较没有那么的宽敞。第四点，这台车虽然是小排气量涡轮，搭配传输最直接的 DCT 变速箱，可是它的油耗不是很漂亮。官方公布的数据呢，市区只有11，高速只有16，好像普遍涡轮休旅车油耗大概就是差不多这样。休旅车应付的是你的户外活动，上山下海，我认为够力实用真的比较重要。喜欢我的影片，欢迎按赞、分享、订阅我频道，我们下次见，拜拜。